我是 Paula。 嗨，我是依。我们今天要干什么？你看我们今天带什么？妖怪手表。所以跟它有相关吗？哎、欸，好可爱！妖怪手表的铁盒，铁盒哎、欸，它是铁的，铁盒哎、欸。妖怪手表，你有在看吗？没有。我只知道它为什么，然后讲吃什么会，我们俩，我的会紫啊。我叫小次郎之类的吗？对，那我是小思思吗？好好可爱哦！你看它上面有 好多只怪物哦，而且还有手把哎，奇泡喵在这里，好可爱哦！哎，这是我们两个的造型吗？对，这是我，就是你，这是我，就是你，好可爱哦！看后面，后面就是他告诉你的日本话 ，OK？ 还有这个，哦，这是什么？汉堡。就是鬼，好鬼，就是那个什么鬼，Whisper， 然后这是肉吗？不知道，这是好，反正就是它的怪物，还有这个吉胖喵，好可爱啊、哦！我们来打开看看吧。好，喂，哇，哦，好多东西啊。饼干呢？好，打开来喽。第一个是这个，这是什么啊？小馒头吗？烧果子。好小，好小。哦，这是小小小小馒头吗？小小小小馒头。对，小小小馒头。我们来吃看看吧。小小小馒头，小小小。嗯，好脆，脆，好脆哦。嗯，是不是很脆？嗯，其实它就是那个、啊、小馒头、啊。对，它就是小馒头。好，我们吃别的吧。好。还有这个商品名叫妖怪，巴拉巴拉巴拉，我们看不懂日文，看不懂日文。哎、欸，这个 popcorn 是那个爆米花，它上面有写 popcorn。哎、欸，这上面有我们两个，好可爱啊！紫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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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啦。哦哦哦！哎、欸，好大一块，好大一颗哦！而且它上面没有果粉哎，不知道什么口味，上面没有果粉。应该香喷喷的，超级原味，香喷喷爆米花，嗯，好吃好吃，就是水咸咸那种，欸、是咸的，咸爆米花，嗯，咸甜口味，好吃好吃。嘿，再换下一个哦，越拿越大包了，对，粉红色的，它叫，看不懂，我们打开看看吧。有那个螃蟹，螃蟹，嗯，那我讲，紫啦紫啦，打开吧。啊、所以这是虾饼吗？这是虾饼哦，不晓得哎，感觉应该是粉红色就很可爱，而且它也太粉了，好香哦，嗯，是虾饼，好好吃哦，好好吃哦，好好吃哦，真的好好吃哦，它里面每一个附的都好好吃哦，真的。好啦，我们把东西都拿完了，里面空空的。哎、欸，这样超方便的，而且可以就是装什么文具啊，带去学校带着走。对啊，而且很好用哎，就这样子，小朋友带的超可爱，而且是铁，很时尚，好不好？好，你明天就这样去逛街，好不好？带去学校、啊？我带学校吗？那我拿给我弟弟好了。哎、欸，这好像可以装，不知道可以装个东西。好，你说。装这个吗？几泡喵啊！他装不下去，又塞的，好可爱哦、喔！夹起来，夹起来，我们快把它给用坏掉！啊，好可怜的吉娃娃快变形，塞满满，压缩呀！好，太勉强，就是这样子啦。可爱，好了，这就给你当家了，好不好？有得吃又有得用。好啦，那这是我们今天介绍的吉泡喵铁盒饼干。如果喜欢的话，可以就是一样上网找，因为这也是从日本买回来的东西。OK， 那我们吃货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死啦死啦，死啦死啦。